不料有看见吗？我手上的失色。然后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是和大家边聊边化妆，顺便我们来聊一下美妆工具。所以如果你对这个视频感兴趣的话呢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好，先来上一个妆前乳。用的是这个，之前在购物分享里面有分享过的透明的绿色隔离。因为我前几天就是晚上吃宵夜那些，下巴长了几颗痘，有一点红，所以我今天想直接就用它。然后我今天想用就是我新买的化妆品，画一个比较有光泽感的妆容，所以我今天打算修容方式换一下。今天用这个贝卡的修容膏，哇！可以看到它这个高光是那种带了一点点粉色的，然后这个修容膏有一点干。我之前就是好像没有跟大家讲过，就是为什么我会在上粉底液之前修容。其实把修容膏放在前面，是因为后续怕自己手重。还有一点就是把它放在前面先修容呢，这样后续看起来会更加自然。待会儿呢，这个修容推开之后就会带到我的颧骨位置。然后就是用这个刷子，打开是这样的。它的毛是这种非常密的，而且这个刷毛还很软，很舒服。其实，然后这个可以做粉底刷，也可以用来推这些修容膏啊之类的膏体。但是呢，这种刷子它只适合就是推大面积的膏体，就是像你要修鼻影之类的，还是需要选取那种小的刷子。And I embrace the deepest part of me, bittersweet. The boom bap beat, or maybe how the horns play. The soft touch of keys put some color in my. 然后接着就上粉底液，今天又把这个拿出来了，因为我觉得我最近有变白，所以就很大胆的把它拿了出来。然后上妆用这个海绵蛋，这个海绵蛋呢，我是已经提前把它沾湿了水的。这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我喜欢的这种海绵蛋的类型吧。首先海绵蛋它其实有分材质的，然后我手里拿的这个呢，它是那种亲水性非乳胶，其实从镜头里面就可以看出来它的这个密度是很高的那种。然后像这种材质，像这种密度高的海绵蛋，第一个是它吃粉不严重，还有一个就是它的手感啊是那种很 Q 弹的，然后它上出来妆会很服帖。这就是我用过那么多海绵蛋以后最喜欢的一种类型的海绵蛋。然后你可以看出来，在底妆之前我上的修容其实还是有的，它就是非常非常自然的那种效果。然后散粉呢，我是用了一把这种火苗刷，这里面我刚刚已经沾上了散粉，那我把它就是刷掉。然后其实这种火苗刷我是喜欢用来这样局部定妆的。然后再定一下我容易出油的地方，T 区。然后就画眉，今天的眉毛和我之前的眉毛没有什么特别的，所以就快进这一步。然后眉毛现在是画好了嘛？接着呢，我会就是因为我刚刚说了，今天我想画的那种妆是比较有光泽感的，所以今天我会用到一个像这样的一个眉刷，这样斜角眉刷来蘸取这个高光，这里边的这个高光膏，把它刷在眉下的位置。这样可以就是第一个是可以让你的眉毛边界线看起来更加干净，还有一点呢，是因为我是用高光，所以可以顺带把我的眉骨高光给画了。然后眉毛的提亮就完了，接着我们来画眼影。这个眼影是我上星期在大王家买的，这个配色的眼影买的人很少，我当时看到，当时我第一眼就被这个亮片色给吸引了，太高级了，这个亮片。看到吗？而且好闪巨闪。先用这个眼窝色画一个假眼窝出来，然后我用的刷子呢是这个，它是这种平头的，然后它上面的刷毛是那种有一点点像火苗的感觉。这刷毛它
还是那种比较紧实的，不是特别松散。就是那种比较2合1的刷子，可以用来做上色，然后呢，也可以把它做晕染，就是比较适合新手来用。然后再用一把这种小的晕染刷，你看，它是这种圆的，这种小的晕染刷，还是蘸取这个，用来画在下眼睑的位置。然后接下来就是用这个亮片色，但这个亮片色它真的它的粉质很容易飞，太容易飞了，真的。所以就是我会在手上先蘸一下，再上眼。因为刚刚我画的时候，中间的这个位置是留出来的，就是为了它给留出来的位置。然后还是用回刚刚的那个眼影刷去晕染一下它的边缘。再用这一把小的晕染刷蘸一点点这个亮片色，点在下眼睑的中间，然后用眼线笔，还是照我自己平时的习惯，在眼尾勾一条眼线出来。然后今天的睫毛夹呢，也是被榆树优品承包的。这个睫毛夹，你别看它是粉色的啊，会觉得它很软萌，但是你在夹的时候呢，就能感觉到它非常的顶劲儿。然后这个就是用这个睫毛夹夹一遍的效果。然后睫毛膏还是用这个美宝莲的蓝胖子，记得一定要选防水型的。我在日常中会选择防水型的睫毛膏，其实就是2个原因。第一个是防水型的睫毛膏它不容易晕妆，然后第二点呢是它的持妆效果会更加的好。然后是腮红，像腮红刷呢，我今天选择的就是一个这样圆圆的，其实它这种大小可以算是中等大小。然后呢，像这种刷子啊，它不光是可以用作腮红刷，也可以用来做散粉刷。然后是高光，这个高光其实我买晚了，我买的非常非常的晚，它已经就是被很多人都推荐过了，是 Fenty Beauty 的，是我们家日日女士的。像这边这个呢是可以用来就是画稍微浓一点的妆去用，然后这边这个呢就是我平时日常会用到的，会有非常自然的一个高光感。然后高光呢也可以用我刚刚用来局部定散粉的那把刷子来上，先来上一下这个比较自然的高光，看一下。我觉得这一块高光啊，可以稍微，因为它粉质是比较细，然后它的闪呢也是那种非常细腻的，所以可以顺带扫一下苹果肌的位置，然后再用这一边的这个，因为眉骨已经提亮过了，就直接扫这个半 C 区。哇，这个上脸太棒！然后鼻梁这个位置也来一点，因为这边的光线本来就要亮一些，然后现在看着就像是我这边打了高光的位置，像是相机曝光一样。然后口红呢，我就选了这2个颜色，这是安美的。然后这个口红是我之前在保健嫂家里玩，给它顺走。我会还的，对，我用几次我就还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这2支的颜色。先给大家看看这浅的吧，你看这个就像是那种比较淡淡的、很优雅的玫瑰豆沙色，然后它的膏体呢也是那种比较软、比较顺滑的，同时上嘴又是哑光的，就很深得我的心意。然后这个呢就是比较深的一个梅子，它的这2支虽然是同品牌、同系列的啊，但真的是这个比较浅的呢，你能看出来它上色更加均匀，然后这个深的呢稍微就是有一点点一块一块。然后先用这个浅的玫瑰豆沙做一个打底，用这种圆头的棉签去把它边缘晕染一下，然后再用这个比较深的梅子色涂在嘴巴的里面的位置，然后最后喷一个定妆喷雾就完事儿了。这个妆然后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，希望你会喜欢，然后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。